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示范这个我们热水器 DC pump 或者是 silent pump 的那个声音。OK，首先我们打开水，heater 已经开了，heater 开就是说热水器已经也是开始操作了，就会有热能。OK，现在这个 pump 是在off 的情况之下。OK， 3号最大速度。我们进水泵操作，它的声量会减少。如果有两个条件声量会减低你看现在有声音，是因为水里面带有空气。这个第一个条件，水里面带有空气，它会影响泵的声音所以跟大家解释再来就是那个我们一般上的那个 connection 这个接位地方要锁紧锁紧它就会减低那个泵的声音